李军的日记。2012年7月13日，星期五，小雨。5年前的暑假，我高中毕业了。那时候，我们同学约好，5年后的暑假一起回母校聚会。这5年里，我们大家虽然也经常联系，但是除了发电子邮件、打电话，从来也没有见过面，所以能够聚一聚，我们都非常高兴。离聚会的时间还差1个多月，我们就在网上讨论聚会的计划和安排了。最后，我们决定在7月11日，就是5年前我们离开学校的日子，大家一起回母校。说实话，没见面以前，我有些担心，已经5年没见面了，大家一定有很多变化。如果找不到共同的话题，该怎么办？但是没想到，大家见面后，不但不觉得陌生，而且似乎比5年前还亲热。问好、握手，一下子就回到了过去。第1天的晚上，我们一边喝酒，一边回忆做过的坏事、傻事，痛痛快快的一直聊到天亮。2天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，我们在宿舍楼、教室、操场、食堂、图书馆、体育馆，每一个曾经去过的地方都照了相、合了影，作为留念。这真是一次愉快的聚会。从哪一头吃香蕉？一个朋友对我说过一句话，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他说，有些人吃香蕉总是从尾巴开始剥，有些人总是从细头开始剥，差别很大。他的话给了我很大的启发。如果已经是一种习惯，一个人就很难改变他剥香蕉的方式。一个戒烟的人，他戒了1天烟，难受极了。他想，我才戒了1天烟就这么难，天哪！如果我还能活10000天的话，就还要受9999天的罪，算了吧。他戒烟失败。但是如果换个想法，我第1天戒烟就成功了，真不错。如果我还能活10000天的话，坚持下去，后面的9999天就从成功开始，多好！这样他就能慢慢地把烟戒掉了。其实这里有一个最简单的道理，遇到任何事情，我们都可以试试换个角度去想。很多事情不是必须那么做，或者必须这么做的。香蕉当然是可以从2头吃的。请稍等。有位先生利用假期出去玩了一趟，回来后，他跟一位朋友讲了这样一件事。有一天他出去玩，走了1上午，又累又渴。这时他看见一家饭店，门口立着一块大牌子，服务周到，经济实惠。他就走了进去，想在那儿吃午饭。饭店里边人很少，点着蜡烛，很安静，看起来挺不错的。他脱下外衣挂在门边，然后找了一个座位坐下来。很快，一个服务员走了过来。欢迎光临，先生，您需要点什么？他说，先给我来一杯扎啤吧。好的，请稍等。过了一会儿，服务员回来了。对不起，先生，扎啤没有了。他心想，可能自己没点菜，人家不太高兴。他又说，那么请给我上个汤，肉丝汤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又过了一会儿，服务员回来了。对不起，先生，肉丝汤没有了。那么给我上个炸牛排、炸羊排或者炸猪排吧。
好的，请稍等。过了一会儿，服务员又回来了。非常对不起，先生，炸牛排、炸羊排、炸猪排都没有了。他终于忍不住生气了，说：好吧，我不吃了，请把我的外衣拿过来。好的，请稍等。这次服务员很快就回来了。真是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您的外衣也没有了。朋友问他那家饭店的名字，他一笑说：就叫没有了。成功需要多长时间？画家朋友，听说你在美术比赛中得了第1名，请给我们介绍一下你是怎么成功的，好吗？怎么说呢？很多人以为成功是很难的事情，其实只要坚持努力，理想就一定能实现。这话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上初中的时候才开始喜欢画画，从那时候开始一直到高中1年级，每天大概只用1个小时画画。那么4年里，你画画的时间大概只有61天呢。高中2年级以后，你没有再画吗？高中2年级和3年级的时候，因为准备考大学，我暂时停止了画画。上大学以后，才又重新拿起画笔。大学4年里，我每天也只用1个小时画画。4年里画画的时间大概也是61天。大学毕业以后呢？大学毕业后，我当了3年大学老师。这3年里，我每天大概花3个小时画画。3年里画画的时间大概是137天。后来呢？后来我辞去了大学的工作，去全国各地游览了3年，每天用8个小时画画。3年里画画的时间正好是365天。这3年你画画的时间比较多。是的，后来我回到北京，专门画了3年画，每天用10个小时画画。3年里画画的时间大概是465天。然后在这次比赛中，我得了这个大奖。从你小时候对画画产生兴趣到得大奖，你花在画画上的时间是多少呢？我们算一下，61天加61天加137天加365天加465天等于1089天，大概只有3年。是啊，其他的时间我都在做与画画无关的事，所以我说成功不需要多少时间。你同意我的看法吗？你真棒，祝贺你。一封信。刘老师，您好，您的信我收到了，但是因为忙，也因为我的汉语不好，过了这么久才给您写信，请您原谅。您一切都好吧？转眼我到中国已经半年多了。去年9月刚来中国时，我听不懂也看不懂，也没有朋友，非常难过。现在我的汉语水平有了一定程度的提高，也交了不少朋友，不但有中国的，而且还有世界各地的。我们一起学习，互相帮助，每天都过得很开心。汉语学习也越来越有意思了。开始上课时，我不习惯老师说汉语，只能听懂40%-50%，因为我没学过简化字，有很多不认识。但是我每天努力学习，不懂就问老师和同学，所以我的进步很快。现在我已经能用汉语进行一般的绘画了，上课也能听懂3/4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越来越喜欢汉语了。
我想将来找一个和中国有关系的工作。我现在的生活也基本没问题了。刚来时我不习惯吃中国菜，觉得油太多，也看不懂菜单，只好常常去吃麦当劳。现在我不但习惯了吃中餐，还会做几个地道的中国菜呢。等我回去以后，一定做给你们吃。我以前打算今年8月回国，但是我现在决定延长1年，到明年8月再回国。在这1年里，我想多了解一点中国文化，多交一些朋友。老师的工作顺利吗？祝您身体健康。您的学生玛丽，4月10日。搬家。劳驾，请把这些纸箱子搬到那儿，注意按纸箱子上的号码放好，不要把顺序弄乱了。好，电视放在哪儿？先放在桌子上吧，小心，很重，别把手碰了。先生，您的东西都在这儿了。谢谢，你们辛苦了。保洁公司，需要我们为您服务吗？我刚搬完家，家里比较脏，想请你们来收拾一下。好，请把您的姓名、地址和电话号码告诉我们。先生贵姓？免贵，我叫大卫，住在华美小区3号楼2单元1603号。我的手机号码是13691350769。你们明天下午2点来好吗？好，明天下午见。我看中了一套房子，这套房子离学校不太远，在一个居民小区里。小区的南边是一个小公园，每天有很多人在那散步下棋。北边有一个大超市，买东西很方便。东边离地铁站不远，西边没有房子，远远的可以看到西山，风景很漂亮。我很满意，认为条件不错。虽然房租有点贵，但是我还是决定马上搬家。西红柿炒鸡蛋。玛丽，你不是想学做中国菜吗？今天我就教你做一个中国的家常菜。家常菜是什么菜呀？家常菜就是中国人平时在家里常吃的菜。好啊，我就想学做在家里吃的菜。对了，做什么菜呀？西红柿炒鸡蛋，又好吃又好学，咱们一起做怎么样？行，我做什么？来，把鸡蛋打到这个碗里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把西红柿切成小块。你看这么大行吗？挺好。你把火点着，把锅放在火上，往锅里倒点油，把鸡蛋放进去炒一下，倒出来，再放一点油，把西红柿放进锅里炒熟，把炒好的鸡蛋放进去，别忘了加点白糖，最后再加点盐。好了，尝尝怎么样？又好看又好吃，真不错。是啊，这就是中国菜的特点，看起来漂亮，闻起来很香，吃起来好吃，就是做起来不太容易。西红柿炒鸡蛋。原料：西红柿500克，鸡蛋2个，油50克，白糖25克，盐5克，水淀粉15克。做法：一、把西红柿洗干净，切成小块，把鸡蛋打进碗里，加一点盐，用热油炒好。2、把油放进锅里，油热后放进西红柿、鸡蛋，搅拌均匀后加白糖和盐，再搅拌几下。开锅后迅速加进水淀粉。特点：甜咸可口，营养丰富。
山上的风景美极了。玛丽，周末去农村的旅行怎么样？很不错。上午我们先参观了一所敬老院，然后参观了一所幼儿园。我们和孩子们一起唱歌、跳舞、做游戏，非常有意思。去农民家了吗？去了，我们还在农民家吃饭了呢。后来去别的地方了吗？下午我们去爬了附近的一座山，山上有古老的长城，非常雄伟。是什么山？想不起山的名字来了。听说是那个地区最高的山，有几百米高吧。那么高，你爬得上去吗？在朋友们的鼓励下，我好不容易才爬了上去。从山上往远处一看，美极了，蓝蓝的天，白白的云，红红的花，绿绿的草，小鸟在天上飞来飞去，真像一幅风景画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真后悔没有去。没关系，我照了很多相片，可以送给你。玛丽宿舍的墙上贴着一张照片，是玛丽在长城上照的。照片上蓝天白云，阳光灿烂，古老的长城像一条巨龙卧在山峰上，高高低低朝远处延伸出去，非常壮观。玛丽站在高高的城墙上，笑得很开心，右手的食指和中指摆成 V 字。她身上穿着一件 T 恤衫，上面写着一行字：我登上了长城。我进不去了。李军，你的腿怎么了？为什么一拐一拐的？嗨，别提了，都因为钥匙。什么钥匙？房间钥匙。我忘了带钥匙，进不去宿舍了。那你的腿怎么这样了？足球比赛马上要开始了，我怕来不及，就从窗户爬进去了。你们的房间在3层，你怎么爬进去的？我们隔壁是水房，我从水房窗户爬过去的。那多危险啊！还算顺利，不过往房间里跳时一下子摔倒了，你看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。有一个人眼睛近视，常常看不清楚东西。一天，他回家后，脱下衬衫挂在墙上，可是衣服掉在了地上。原来那个地方没有钉子，是一只苍蝇，苍蝇立刻就飞走了。夜里有只蚊子飞来飞去，他睡不着觉，就爬起来打蚊子。他看到墙上落着一只蚊子，就轻轻地走过去，一巴掌打了下去。突然他感到手非常疼，原来墙上是一个钉子，不是蚊子。